特效带来的视觉错觉，秒秒钟就能让人怀疑人生。有鼻涕，擦擦就干净。你别笑。把作业转一下也行吗？怎么还有？宝宝，是天真蒙蔽了你的双眼呐、啊！谁都有个大长腿的梦想，小女孩帮你一秒实现。说到错觉，那一定少不了魔幻无比的魔术。你可以随时随地的沐浴，说走就走的旅行，还有说没就没的穿越术。这是创意无限，趣味无边。